同学，我们今天呢会讲这一个 geography bab enam 啊，这 bab enam 是关于 telecommunikasi di Malaysia， 也就是说马来西亚的电讯跟通讯设备。OK， 这个 bab 啊，我会分成三个视频啦来讲解，因为我会把整个所有这个 bab enam 啊，我会讲解到完啦，所以会 cover 整个 bab enam 咯。所以这个三个视频你们一定要把它看完，看完之后我会吩咐你们做一些拉丁汉呐 ，OK？ 好，我们先看这一个6.1 ，OK？ 这个6.1是关于 alat telecommunikasi di Malaysia 这些众多 alat telecommunikasi 啦，曾经在马来西亚或是我们马来西亚有了一些电讯跟通讯设备 ，OK？ 我们先看第一个哈。第一个就是我们的这个 telegraph， OK， 电报机， OK， 这图画有点不清楚啦， OK， 我给你们看你们的，这个是你们的 Google Docs 啊，第92面， OK， 这个是电报机， OK， 我觉得很多人没有看过啦，包括我在内， OK， 我只是在图片上或者是电影上啊，我有看过啦，他们用的，他们这样子打滴滴滴滴滴滴，是按的那个 telegraph， OK， 它有它的 code 的。然后第二种呢是这个电话，大家应该懂啦，这个电话啊，表这个是古董的电话啦。OK， 我觉得现在很多家庭啦都没有用这电话啦，因为我们全部都是用 handphone 的嘛，现在是不是？然后另外一种是这个 machine telex， OK， 这 machine telex 我们也叫做电报，它是另外一种这个电报机啦，另外一款啦，可是它是比较先进一点的。OK， 然后它的功能跟它的用法也不一样啦。哎，然后另外一种是这个 machine fax， OK， 传真机， OK， 传真机就是这样子。这个是我们的 machine fax， OK， 它也可以打电话，它也可以 fax 东西，它可以传那个你的 document 啊，你的文件， OK， 然后这个是我们的 machine telex 哦，你看可以打字的。OK， 然后我们再看它的功能啊。然后这个是这是什么？telephone bimbi 是我们的手提电话咯 ，OK， 手提电话，可以，这手提电话只是你们应该有用过吧？我觉得你们现代啊，这一代的年轻人都没有用过，像我以前我开始用的时候是用这种的 ，OK， telephone bimbi 手提电话 ，OK， 它不可以拍像 ，OK， 也不可以拍照的，然后它又不可以上 Facebook， 也不可以 online 的，不可以上网的，它可以只是可以SMS 哦，跟打电话。OK， 还可以有基本的一些游戏啦，很简单的游戏，那个 Snacks 啊，应该有看过吧。然后慢慢的才演变成现在的我们的智能手机，我们叫做 Telephone 频道。哎，这 Telephone 频道你可以上网啦，然后可以看 Facebook 啦，跟朋友聊天啦，用 WeChat 啦 WhatsApp 啦这些啦。OK， 所以这是现在比较先进的这个手提电话，我们叫智能手机。OK。好，我们现在我们是要看它的功能啊 ，telegraph 啊 ，telephone 啊 ，machine telex 啊，它的功能。所以我们先看 telegraph 先 ，OK， 这个电报机啦 ，OK， 是电报机哦。我们看一下是 alat perhubungan，OK，alat perhubungan 是联络工具啦。Semasa pendapiran British di tanah Melayu pada tahun 1876年 ，OK， 在这1876年的时候呢 ，tanah Melayu。Okay， 当时我们是被 British 占领的。OK， 当时这一个 telegraph 是 British 的一个联络工具啦，因为当时在1876年的时候，电话还没有发明出来。OK， 他们只有这个 telegraph 啦，所以当他们要发动这一个或是传送这一个命令的时候他们就用这个 telegraph 咯。所以你看这个 ，pada awalnya telegraph digunakan untuk menghantar arahan dari pusat pentadbiran jajahan di Singapura ke tanah Melayu。所以当时British 的那个执政中心是在新加坡。OK， 当他要发动命令的时候去给这个我们的tanah Melayu就是我们现在的马来西亚的时候，他是用这个 telegraph， OK， 这个电报机来传送命令。Okay， 在另外一方在新加坡他按这个 telegraph， 然后在达那马拉又那边他们就会收到那个 code 那个命令咯。然后 sekarang telegraph digunakan untuk menghantar dan menerima pesanan dari jarak jauh，
OK，现在我很少很少人用啦，只是他们在打仗啊，或者是在一些军事啊，他们都会用这个 telegraph 啦，来去发送跟接送这个不散单呢，可以吩咐，可以打你查幺二幺五。然后另外一种是电话，OK，第二个是电话，OK，电话是在1891年的时候，你看它是1876，这1891年的时候我们就开始有电话了啦，OK。然后本名打阿门尼干，林安给打的，所以当时那个电话一推出来的时候，那个需求很明显的在增加。OK，然后第三种是这个 machine telex，OK，machine telex 我忘记是什么，是这个 machine telex，你看来可以打字的。OK，所以 machine telex 哦，machine yang diperkenalkan pada tahun 1935年。OK，所以看到 pesanan 啊，他们一些 message 啊，dikirim dalam bentuk teks。OK，所以他们直接打那个 text 进去，OK，用这边，这样子啊，他们打这个 text，然后他们就可以传送去给那个接收的人了、OK，他们是用这一个电话线，OK，叫 ring on telephone，OK，所以你看到它的分别啊、哦、，telegraph 跟 machine telex 两个都是电报机，可是这个 machine telex 哦，它的 message 哦是用 text 的，就是文字，它会打出来的。然后另外一种是 machine fax，OK，这个是 machine fax，OK，machine fax 啊，它的功能是什么？它有这个扫描本 inbox image 扫描的功能，OK，然后有这个 modem 解调器，OK，跟这个本接大打印，还可以 photo set，也就是说那个人哦，他把他的这个 document 文件啊，他放进去的时候，他会 scan，还会扫描过后。它会传送到另外一个人的那个传真机那边，然后那个人的传真机呢，它有这个 modem，OK，都有 modem 的，它会解读过后，它会把它打印出来，一份一模一样的，我传过去什么东西，它就收到什么东西，一模一样的那个文件，这是 machine fax 的这个功能呐、，OK，so pemindahan saluran dokumen yang disambung dengan rangkaian telefon。就是它也是用那一个电话线的，OK，它只是发送那个文件包啦，它的功能就是这样，还可以打电话也是可以，OK。然后另外一种是 telephone bimbit，就是我们的手提电话咯，OK，是在1978年的时候，你看过没有那种大哥大大大长长那种手提电话啊，OK 那种，OK。然后 dikenali 就sebagai telephone celular，就是我们的手提电话啦，OK，因为用手拿着的嘛，手提电话嘛。或者是 telephone 单把瓦呀，OK，它的风系，它的功能呢？OK，以前的这种手提电话啊，只是可以绑给人哦，打电话罢了，跟 Kiriman text 就是 SMS 啊，还有一些基本的application 就是 apps 哦，这些基本的 apps 啊，像games 啊，OK，message 啊，这种很基本罢了啦。然后到现在，我们有这个 telephone 平打智能手机，OK，是来源风系阿萨。除了这个，它有这个 telephone bimbit 啊，手提电话的一些基本的那个功能，它有一些电脑软件，Parisian 是软件 software，computer software，包括了 GPS，OK，然后 camera digital，OK，那个 camera 啦，然后 Bluetooth 啦，internet 啦，所以这个智能手机我们可以用来上网了，对不对？OK，除了这个基本的这个它的软件呐。OK，Parisian，我们有一些 apps 啊，在这个手提智能手机也可以用的。OK，这个 application media social，OK，包括 Facebook 啊、Instagram 啊、WhatsApp、Telegram，OK，这些我觉得你们应该都懂啊，比我更清楚的啦。现在的人，OK，然后接下来这个6.2呢，是关于kemajuan alat telekomunikasi di Malaysia，就是我们要看我们的马来西亚的。电讯设备的那一个进展，OK，其实我们有 satellite 啊，像 satellite，然后我们其实发明这个有这个 cable fiber optic 啦，telephone 频道啦，computer 啦，然后它的功能是什么啦？Alright，我们先看第一个哈，satellite，satellite 就是我们的卫星啦，OK，卫星 satellite。然后 station satellite 不 me 就是卫星站，OK，这一个卫星站
Station Satellite Bumi yang pertama,第一个啊，卫星站啊，在我们马来西亚的哈、啊，是在光丹啊，巴亨这里啊，在1976年4月6号的时候，我们有这个卫星站，第一个卫星站。OK，然后陆陆续续的，我们还有其他的这些 station 啊，station satellite bumi 啦，在阿鲁加，OK 这里啦，马六甲这里阿鲁加，然后还有什么这个斯马丹，OK 在这个沙拉瓦这里，然后还有哪里？Wilayah Persekutuan，OK 这里啦，OK，然后 Labuan 这里 Labuan。然后 Cyberjaya，OK，Putrajaya Cyberjaya 这里咯，所以我们有几个这个卫星站，OK，如果给你们看一下哈，这个卫星站，OK，这个是我们的卫星站，OK，最出名就是我们的 Mesat 啦，这个卫星站，哎，好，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这个啊，Satellite Asia Timor Malaysia Mesat，OK，我们叫 Mesat 啦，我的那个波兰人启用，OK。这个是我们的卫星咯，它的名字来的、啊、这个、啊、卫星的名字，MIASAT satu dua tiga tiga A 跟 tiga B，OK，这是 MIASAT。所以这个在这边呢、哦，你们要记得它的发射的那个日期啦。给、okay, 我们先看第一个哈，MIASAT satu，它是在96年的1月13号，OK，然后同一年96年11月13号，我们发动了另外一个 MIASAT dua。OK，然后到2006年有12月12号 MESAT 第一个，然后MESAT 第一个 A 呢是在2009年的6月22号，然后 MESAT 第一个 B 是2014年的9月12号。OK，这个是 MESAT。OK 啊，这边呢、啊、这个是 MESAT。OK，不懂的话这个是 MESAT。OK，叫 Satellite Asia Timor Malaysia。哎，这个是它的发动日期啦，这个是你们的 Bukudex 第93面，OK。然后这一个 MESAT 哦，它的功能是什么？跟它的好处是什么？我们来看一下哈，这个在我们的 Nota 哈，它没有跟你解释啦，所以我们看我们的 Bukudex 这里，OK。所以这个 MESAT 哦，它带动了我们这个 Television Satellite，就是卫星电视，OK。卫星电视在我们马来西亚很出名，我觉得没。大多数啊，每一家、啊、都有这个 Astro，你听过没有？OK，Astro，、okay, 我们这 Astro 就是用这一个卫星啦，MESAT。所以我们在家里一看到这些外国的戏啊，都是靠这个 MESAT 来帮我们传送过来给我们的。然后 Perkhidmatan Television Satellite dan Radio Berbayar，除了这一个Television Satellite，我们也这个也提倡了这个 Radio Berbayar。Okay, radio 不吧，也不 damn 的 Malaysia。OK，然后这一个是跟你讲这个 Astro 的它的成就啦。到2016年的时候，Astro 哦，总共有185个频道啦，跟20个这个 radio 的频道。哎，我觉得现在更加多了啦。OK，我们都靠这一个 satellite 咯，来运作的。OK，除了 Astro，我们本地的电台就是 TV Satu、TV Dua 跟 TV Tiga，我们也用这个 MESAT。OK，来让我们可以看到更高清的哈，这个 definisi 定义就是 HD 啊，高清的一些电视咯。而以前我们是用那种天线电视机啊，有时风大的时候我们就收不到 TV Satu、TV Dua 的电台，我们去调。现在不用了，我们都是靠这个卫星。OK，然后。它另外一个好处可以什么？Memantapkan lagi penerimaan maklumat dan informasi rakyat Malaysia，可以，它可以让我们马来西亚人民哈更加容易的接收讯息啦，跟 information 来自世界各地的，或者是因为它不会受到好像一些因素，OK 来阻止我们接收这些讯息，OK 让我们可以更容易的收到。一些 information 呐、啊、，OK，这个是 MESAT 的功能咯，Right，然后接下来我们会看其他的这个卫星啦，我会在下一个影片跟你们解释，OK，这个可以 Tiongsat Satu 跟 Razaksat 跟接下来的部分呢、啊，我在下一个影片给你们讲解
All right.